猴区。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呢，咱们要聊一聊关于熊猫的话题了。同时呢，我们从北京动物园呢专门请到了饲养员刘志刚刘先生。刘先生有多年饲养熊猫的经验，而且据说呢，咱们国家第一只在动物园里人工环境下繁育出来的熊猫呢，就是由刘老师亲手给养大的。这是曾经热播的动画电影《功夫熊猫》里的精彩片段。电影里的主人公是一只被鸭子抚养长大的熊猫。这只熊猫在经历了一番艰苦的磨练之后，打败了邪恶的敌人。电影里的情节虽然很吸引人，但是大家都知道，电影里的情节是虚构的。熊猫怎么可能是鸭子的干儿子呢？但是在现实生活中，确实有一只叫永亮的大熊猫被人类养大了。这只大熊猫也是世界上第一只一生下来就离开了熊猫妈妈，被人类养大的熊猫。养大永亮的饲养员就是刘志刚。今天我们同时也特意请到了中国科普作家协会常务理事郭根郭老师来到我们的演播室现场。郭老师，您养过不少动物啊，什么麋鹿啊、猴啊、儿苗是吧？对。养过熊猫吗？熊猫没养过。没养过是吧？对。上世纪80年代末的一天，北京动物园熊猫馆里，一只叫永永的雌性大熊猫，经过5个月的怀孕期，即将分娩。动物园里的工作人员紧张地等候在永永的兽舍旁，等待着它生下幼崽的那一刻。野外的大熊猫性成熟后，通常每2到3年产崽一次，每胎产1到2只幼崽。永永在经历了一阵阵痛之后，生下了第一只幼崽。像其他称职的妈妈一样，永永把幼崽抱在了怀里，轻轻舔舐。就在工作人员即将放下心来准备离开的时候，永永挪动了一下身体。这时候工作人员才发现，还有一只小熊猫幼崽不知什么时候也降生了。但是熊猫妈妈永永根本没有去理睬自己的另外一个孩子。熊猫因为这样，它要生一只的话，它自己完全可以带活。它生2只，它就选一只。它不是选一只，它如果你要2只都给它，也许它2只都带不活。它顾这个也要顾这个，它全顾不了。所以说它就得拿出一只来，就是它生完2分。